嗯嗯嗯嗯。掉进去！还有老头子说他。这大雾为何还要审问呢？有可供的证据，似乎不像是在撒谎。你别笑。行了，哎呦我天，瞅给你气的，这个没反应，就他脾气可不好。行了，哎呀，消气儿，哎呀，行了，真咬人呐！行了，消气儿，别生气，你别撩他了，别气啊！好了，行了，别生气，哎呀，这气的。